最近气候温差较大，容易引起感冒咳嗽。今天我教大家做核桃手无排骨汤。首先我们把熟地切成片，加入砍好洗干净的排骨，然后加入熟地，加入2片当归，加入核桃，加入核手乌，加入3剂生，我们加入水，然后加入一点点的盐，然后我们盖上炖盅盖，高压锅盖上，按30分钟煲汤。这道汤具有补气益肾、运肺化痰的功效。如果大家想学更多的养生膳食，请大家持续关注我，谢谢。